9日，中国商务部公布了2021年第一号令，阻断外国法律与措施不当域外的适用办法。不少人也将其称之为重磅反制办法。该办法已经国务院批准，现于公布，至公布之日起施行。具体办法总共有16条，直接了当地说，针对的就是美国的产品管辖。第一条，已经将制定阻断办法原因进行说明，关键是依据国家安全法等有关法律。这30年来，从蓬佩奥、奥布莱恩等人嘴里，我们不知听了多少遍美国国家安全这个借口。但凡他们要对中国企业或个人制造麻烦时，总是离不开美国国家安全。国家安全成了美国的一个框，什么都能够往里面钻。那么当中国反制美国这种霸道行为时，我们也不必客气，谁家里还没有几个框？美国的国家安全重要，中国的国家安全就不重要吗？第二条说明了适用范围，阻断办法实施后，原先有些模糊的事物现在都变得清晰了。第七条说明了新办法，就是为了阻断美国随意制裁。简单说，任何损害中国主权和利益的外国产品管辖手段，商务部都有权要求不得承认、不得执行、不得遵守。就算你怕美国，国家也不允许你怕了。以下条目就不一一解读了。总的来说，以前美国采取产品管辖的手段时，一些与中国企业有业务往来的第三方企业往往迫于美国威胁而配合产品管辖，甚至拒绝履行与中国企业的合约，理由是美国禁令所限。尽管这些第三方企业主观上并不想损害中国企业，但在客观上成了美国产品管辖的帮凶，成了美国打压封锁中国特定企业的工具，比如中兴、华为、大疆、海康威视等等。美国动辄断供背后是反华政治力量在推动，这种伎俩不断损害了中国利益，而且严重破坏了正常的国际贸易秩序。那些与中国企业有业务往来的又配合美国产品管辖的企业，往往会表现出无奈和委屈。我其实也不这样，但我惹不起美国，以求得了谅解继续在中国市场运作。问题是你总是说惹不起美国，那意思是惹得起中国了？因为中国人的心肠比较软，现在中国也要这些企业明白，如果你客观上在帮助美国的产品管辖，侵害了中国公民、法人或者其他组织遭受损失的，中国公民、法人或者其他组织可以依法向人民法院提起诉讼，要求在该判决裁定中获益的当事人赔偿损失。第九条第一款、第二款规定的当事人，拒绝履行人民法院生效的判决裁定的，他们可以依法申请人民法院强制执行，向高通、台积电等公司，当他们遵守美国制裁华为时，那中国也是不好惹的，因为美国单方面制裁，而停止与中方企业合作的境外企业，必须赔偿中方企业因此造成的损失。只要他们在中国市场有业务，就可以由法院来判决执行，同时阻断办法也有一定的灵活性。第八条，中国公民、法人或者其他组织可以向国务院商务主管部门申请豁免遵守禁令。对于境外第三方企业来说，想在虚与委蛇，接下来已经不可能了。他们夹在中美之间，将面临着选边站的局面。实在没招的话，跨国大型企业也可以把自己拆分成两块，各做一方，各遵守一方法律。看上去阻断办法实施后，美国企业及第三方企业会很痛苦。欧洲一些媒体如路透社就已经在炒作此事，但他们的痛苦根本不是中国造成的。只要美国放弃产品管辖手段，放弃扼杀中国高科技企业的阴谋，停止政治对市场的过度干预，一切根据国际贸易规则来处理，那么美国企业及其他的企业又何来选边站的痛苦？在中国之前，欧盟就有阻断办法的法令，包括墨西哥、加拿大也有，然而他们的法令却很难反制美国，因为他们政治独立性不强，只有中国才能有效地达到反制目的。
让美国利用长臂管辖攫取横财的行为遭到失败。这种能力的背后就是实力。国际贸易有许许多多的法律和规则，并且有专门处理贸易摩擦的机构，但美国从来没有将这些放在眼里。特朗普政府甚至公开地要求盟友接受美国优先，对中国高科技企业的打压可谓是到了不择手段的地步。目前美国正处于权力交接混乱之中，民主党政府上来后同样会继续的长臂管辖。在这个窗口期，中国实施阻断办法也是给了民主党一个微妙的警告。武器我们中国准备好了。民主党可不是善男信女。2012年7月31日奥巴马宣布对伊朗施加两项制裁，将中国昆仑银行等企业也列入了制裁名单。联合国根本没有这类制裁决议，是美国政府将国内法延伸到了其他国家。欧洲也是苦不堪言，长臂管辖带有明显的制法外制权的性质。根据国际法，没有一个国家可以将其国内法强加给其他国家，同样也没有一个国家有遵守别国国内法的义务。但长臂管辖却令美国收入颇丰，还有什么比明抢更划算的买卖？2014年因为克里米亚问题，美国制裁俄罗斯，要求欧洲跟进，但欧洲金融界并不积极，美国便以各种理由对巴黎银行痛下杀手，罚款就是1美元，欧洲银行全部的被震慑住了。美国政府基本上受到了对俄制裁的预期效果。接下来美国的长臂管辖就扑向了德意志银行，美国对欧洲最为有名的长臂管辖，发生在2013年4月14日法国阿尔斯通公司国际销售副总裁皮耶鲁奇出现在纽约肯尼迪国际机场就被逮捕。美国是用国内法反海外腐败法指控他涉嫌商业贿赂，称阿尔斯通公司在印尼水电站招标项目中有腐败行为。法国企业与印尼就算有不法行为，关美国什么事？在这种披着外衣的绑架下，阿尔斯通不得不将最肥的电力业务板块卖给了竞争对手美国通用电气。尝到甜头后，美国又怎么舍得停止长臂管辖？特朗普政府开始对中国企业那种疯狂的勒索，如果不是有一个强大的祖国作为后盾，美国能够把华为等企业生吞活剥了。因此如果不将美国长臂管辖斩断，那么它对全世界都是个祸害。说白了，也只有美国在搞长臂管辖，中国实施阻断办法，首先是要保护中国企业的利益，接下来欧洲等国家和地区也应当跟上，共同制止美国长臂管辖的强盗行径。这将是一个长期的过程，但可以明明白白告诉那些想在中国市场做生意的跨国企业掂量掂量，做生意就好好做生意，不要耍什么花样，中国是不好惹的，没有霹雳手段，怎怀菩萨心肠。